内角球出棒打高了，在本垒板后方有没有守备的机会？蒋浩松往后退，接杀，接杀，这场比赛画下句点，恭喜威权龙队成为中华职棒34年的总冠军。内角球出棒打高了，在本垒板后方有没有守备的机会？蒋浩松往后退，接杀。威权龙队成为中华职棒34年的总冠军，这也是他们队史的第5冠。2021年重返中华职棒一军，第3年，叶总率领着威权龙队拿下了中华职棒的总冠军，不可思议的一段旅程。太精彩了！今天龙队三羊头，刚龙、五夺、布里汉。成功收下了这场比赛，叶总也上前恭喜蒋少红，天母棒球场撒下了红色的彩带，威权龙队是中华职棒34年的总冠军。